飞，顾飞，这里有情况。把梯子拿过来。是。是毒品。这个李翔组织人手，搞垮了秦薇薇的贩毒集团，并接管了生意，杀了秦薇薇和他的手下。顾飞、家俊，你们和缉毒队查到的毒品，那就是证据。随着我们对案情进一步的推进，曹孝阳和他的表弟落网，李翔也知道了自己就快要覆灭了，所以他准备出逃。从现场的证据来看，那些焚烧的灰烬其实就是秦薇薇的照片，照片一角还有李翔的指纹。我是在想，李翔不想跟秦薇薇有任何的关联，所以呢，他才匆匆忙忙地回到家里来烧她的照片。表哥已经查清了，是李翔和秦薇薇的毒品账目。当李翔回家后，正好遇到了窃贼，抢了东西，还杀了他人。对了，安队，根据李翔的古玩名录，的确是失窃了3幅画，仕女图就在其中。你看一下这个新闻。已故现代大师庄黑石名作《仕女图》已在荣都市现身，由世家拍卖行展拍。拍卖现场，这幅画作由200万元的底价一路飙升，一位代理人志在必得，最终报出了1300万元的高价，对手终于放弃。你再看一下这个视频。这个买家应该是李翔。失窃的画正是仕女图。我觉得咱们这案子的重点应该是先通缉张文波，重点的排查地点应该是城乡结合部和废品收购站。哦，对了，安队，我有个情况向你汇报一下。你说。我们经过了多次实验还原现场，我发现血迹无法喷溅到衣架下的轮子上。可是我们发现衣架的轮子上有血迹，也就是说，这个衣架是被人挪动过的。那么有可能是李翔死了以后，衣架才放到现在这个位置。但是我们在衣架上没有搜集到张文波的指纹。为什么那上面会没有指纹？这明显被人擦拭过。你们觉得这个张文波他会擦掉这些指纹吗？我觉得不会。擦掉指纹的人，我觉得应该另有其人。组织消息称，张文波最有可能逃到这里，这个就是犯罪嫌疑人张文波。我们去问问。好，走吧。哎，您好，问一下，啊，请问您见过这个人吗？这个人啊，没见过，没见过。好，谢谢啊。哎，大爷您好，请问一下，您是这个人？你去那边看。啊，那边。行，好，谢谢啊。没事。
您见过啊？那边。行，谢谢啊。哎，这位大哥，问一下，您见过照片上这个人吗？您想想。没见过，你问问他们。您好，问您一下，您见过这个人吗？去过那边是吧？这个无论是喷溅还是滴落的，都不可能出现在衣架底部的车轮上。哎，海冰，能不能查一下这刀刺的前后顺序？对，这2刀中间间隔的时间最多也就是5分钟，而且非常有可能是连续刺中的，所以有一定难度。我再想想办法吧。这是个很关键的问题，一定要查清楚。行，我现在就去查。张文博，站住！别跑！站住！站住！好。站住！站住！你来还是我来？我自首。你知道李翔是哪天死的吧11月1号。你在哪？我在他家。在他家干什么？我当时就想去偷点东西，可是没曾想被他发现了，于是我把他给杀了。怎么杀的？我偷东西被他发现了，我害怕了，我就捅了几刀，发现他满身满脸都是血。一摸脉搏没了，我就知道他死了。捅了几刀？捅在什么位置？1、2刀，2、3刀。刀哪儿来的？到底捅了几刀？但当时我太紧张了，我实在记不清楚了。杀人前你干了什么？说了我去偷东西啊。当时我看着他们家一对花瓶，可是花瓶太大，我包太小，我装不进去，所以我又把花瓶放了回去。看来你的记忆力是真的不好。我来提醒你一下，你偷了他们墙上的画，说画呢？画？什么画啊？我没拿。老实交代。我真不知道什么画啊。其实啊，你们的疑惑也同时是我的疑惑。我总有一种感觉，那幅画背后肯定隐藏着李翔被杀的一些重要线索。现在我们的当务之急呢，
一定要先找到那幅画。好，咱们先休息一下。哎，西薇，你怎么来了？我来上心理辅导课。接下来还要做案件分析，没时间。我知道，但是每月例行的心理辅导课是审厅安排的，审厅非常重视。既然大家都在，课是必须要上的。你上这课得需要多长时间？那要看你们接受能力了。我也知道你们现在遇到了瓶颈期，我希望通过心理辅导课能够帮助到你们。薇薇姐，我们今天的审讯工作进行的不顺利，大家都烦着呢，我们真的没心情替你上课。陈环，少发点牢骚。执行赵局的指示，上心理辅导课。西薇，你来上课吧。谢老师，你坐这儿吧。我们今天的心理辅导课就来分析一下张文波这个案件。虽然说你们现在已经抓到了张文波，但是你们每个人还这么焦虑烦躁，我想肯定是跟张文波的供述有很大的关系。张文波一定给你们隐瞒了很重要的线索，对你们产生了强烈的抵抗。你说的没错，在案发现场丢失的那幅画，显然是张文波偷的。我们有理由相信，那幅画的背后隐藏着李翔被杀的重要线索。可是张文波拒不承认那幅画是他偷的，而且我们也找不到那幅画，线索到这儿呢，就断了。所以我觉得，你们应该明白，犯罪行为的产生跟当事人内心世界的发展、行为和变化是产生关联的。你们不能只看表面来判断张文波的作案动机。如果这样的话，张文波反倒会产生破罐子破摔的态度，这样对你们找到案件的真实性会产生严重的误导。我反倒是觉得，你们应该从张文波的犯罪心理的形成的原因和他的发展变化来找到突破口，然后再从张文波在不同情境下的行为走向来还原案发现场的真实性，再结合你们现在所掌握的线索来攻破张文波的心理防线。其实我觉得，你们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掌握这么多的线索，已经非常不容易了。但是由于你们对破案的急于求成，还有你们现在每个人内心的浮躁，反倒是会耽误你们破案的进度。对，你说的没错，说的没错啊！急躁呢，对于我们来说，没有什么用处。别忘了，这张文波是活的，这拍出1300万的画，他是死的。我就不相信张文波会带着这么大幅的画满世界的走。他肯定是把这幅画藏在一个隐蔽的地方。家俊，快过来看一下。我反复查找了周边好几个探头，只有城南废品回收站的这个拍到了。你看，他车上好像还拉了一个什么东西。他拉的什么？能放大看看吗？我看一下。
好像是个沙发。出来了。你看，他把沙发卸在哪儿了？我们再调一下里面的镜头看一下。好。哎，你怎么在这儿啊？我怎么不能在这儿？我来配合安队长，顺便看看安大队长怎么能够找到那幅画。我是在工作呢。我也是在工作呀。你别忘了上面是有文件的，我可以选择任何时候配合你们的工作。好，那你得听我的。好，走吧。我去问一下。哎，我来。师傅，哎，我们想看下二手家具。哎，还是老乡啊！要二手家具啊？那边右拐过去都是。啊，好，谢谢。啊好。走。哎，四川话说的不错呀。哼。这么多沙发啊！嗯。哎，买沙发吗？啊，看一下。啊，看看看。这么找不是大海捞针吗？先不急。这可怎么找啊？老板，我就要这个。就要这个？拿着。哎，赵局，好消息，画找到了，可以重审张文波了。是。重审张文波，收起来。好。这回你该说了吧？我都说，我其实盯着李湘他们家别墅很长时间了，我知道他们家挺有钱的，就想去偷点东西。那个时候我正好是在做废品回收，没事我就上他别墅门口去蹲点儿。日子久了，就知道他是什么时间出门，什么时间回家。那天我看到他出门了，我就翻到他们家里去偷点东西。谁知道他突然回来了，而且他还发现了我，
我害怕，我就把他给杀了。我确实是情急之下才把他给杀了。我本来就是想偷点东西。你为什么爬窗户？他们家的门捅不开呀，他们家窗户也撬不开。后来我围着这别墅转了2圈了，发现有一个窗户没关严实，我就从那儿翻进去了。钱包呢？钱包？什么钱包？我没拿钱包。哎，我杀人的事儿都承认了，我还有必要隐瞒什么？张文波，我希望你说实话。证言和我们推理的完全吻合，是不是可以水落石出了？如果完全吻合的话，我们就可以结案了。可是我觉得这个案子还存在以下的几个疑点。第一，张文波他没有说清行刺他刺了几刀。第二，那衣架下面的血迹怎么染上的？第三，李翔的保安说李翔家平常是门窗紧闭的。第四，我们还没有找到造成手腕伤害的手表或者手链。还有一点我一直没有想明白，如果李翔他想要逃跑的话，应该他的行李或者身上能找到大量的现金，可是我们并没有找到这个物证。他有保镖，保镖带钱就可以了。有没有这种可能性？嫌疑人偷走手表或者手链的时候，抢走了钱包呢？你们迅速到案发现场周边寻找一下证据。领导很重视这个案子，这可能是他今年抓的最重大的案子之一。上级领导呢，也调看了秦薇薇和张文波的案件。在这个案件中，如果人证物证俱全，就提交给检察院提起公诉吧。赵局，我可以理解上级领导的心情，可这案子存在很多疑点，不能结案呢。他本人都承认了杀人经过，而且现场有他的录像、脚印、指纹，我就不明白了啊！如此强大的闭合链，怎么就不能结案？赵局，你了解我的做事风格，如果我定案的话，我就把它定成铁案。我只给你1周的时间，到时候移交检察院和其他严打一起处理。赵局，行了，别说了，执行命令。安队，回来了。我们在李翔别墅外500米的花丛中找到了这个钱包，我刚才拿给海滨检查过了，可是没有发现任何有用的线索。什么叫做没有用的线索？哦，钱包里的钱和卡都被拿走了，上面没有留下指纹，没有留下任何痕迹。没有指纹，才是最大的线索。你们想想看，在别墅里面到处都有张文波的指纹和他的脚印，为什么这个钱包上干干净净，什么都没有？我们都知道张文波是个没有反侦查能力的人，所以别墅里面到处都有张文波的指纹和脚印。单单这个钱包，他处理得这么干净，只能证明一点：这钱包很有可能不是张文波拿的。安队，你一直反对结案的理由都是猜想，都是推测，咱们根本没有硬证据。你也知道，上级领导让咱们马上结案，移交检察院。这个案子我们确实缺少有力的证据。这样，家俊、车焕，我们明天再提审一下张文波。是。是我杀了人，
是死是活，你们给我个痛快的。你为什么要去李湘家？偷画偷钱呗，我都说了好多次了。钱包呢？我说了，我没捡钱包。还撒谎！我承认，我偷了钱包，把里面的钱花了，把钱包扔了。因为我缺钱，我缺钱看病。我就是知道他有钱，所以想弄点钱花呗。谁让他们那么有钱？你2次说法不一致，想清楚了再说。张文波，你拿了钱包里的钱，那卡呢？卡？什么卡？银行卡。啊，那个我没动，那个钱包扔了呗。钱包是黑的吗？黑的。皮的吗？皮的。里面有多少钱？1000来块钱吧，我也没细数。这是什么颜色？红色。你根本就不是色盲，你刚才说的话都是谎话。李翔的钱包是红色的，而且部分面料是用毛线织成的，拿在手里不可能没有感觉。他的保镖告诉我，李翔每次从提款机提钱都是2万，他将一半放在钱包里，而且还告诉我，他的钱包里有很多卡，可是我们发现钱包的时候一张卡都没有。你告诉我，你为什么要跟我撒谎？不是，这是警官逼的嘛？他老说我不老实交代，我想我人都杀了，多承认一个偷钱包也没什么大不了的，不就是按你们说的那个坦白从宽吗？我不是想表现一下吗？不是，那要按照你这么说，我还就实话告诉你，钱包我根本就没动过。干什么？警察不许打人啊？对，有监控啊，这里有监控，我说的都是实话。安队，我想了一下，不管钱包里的卡是不是张文波拿的，如果是盗窃的话，他肯定会到自动提款机试密码提钱的。你们俩去查一下李翔的卡这几天有没有提款的记录。是。喝点茶。好久没喝到茶了，感觉怎么样了？我听说你是突然晕倒的。过去我经常晕倒，我还不知道下次晕倒能不能再醒过来呢。张文波，你放松一些，是你做的你就承认，不是你做的别往自己身上揽。我们希望你讲出事实。你们想听什么呀？
这样，就说说你的家庭和你的病吧。过去我有过家，有过媳妇儿，人挺漂亮。后来村里的六哥叫我玩百家乐，我觉得百家乐确实比麻将好玩。哎，玩着玩着上瘾了，房子、宅基地、粮食都玩出去了。媳妇儿寒心了，跑了。我也后悔，我也想戒毒，我想好好过日子。我就上合作社去贷款，借了几千块钱买种子，想着来年有个好收成，把媳妇儿接回来，踏踏实实的过日子。倒霉，假种子，全是假种子。到了5月份，捉了草，什么都没长。信用社叫我还钱呢，我哪有钱？我哪还有脸呢？我跑了，跑到城里，我想当解放了，没人管我了。瞧呀，还是落下一个挨枪子儿的命。哎，反正我身体不好，我也活不长了。你们逼了我的话，我就解脱了。你们逼了我好了。你说你身体不好，你是哪里不舒服啊？腿疼，肚子疼，阴天、刮风下雨的，浑身都不舒服。继续说。我身体不好啊，我觉得肯定跟到永康公司去试药有关系。疼起来的时候啊，真是连要死的心都有啊。我没力气烧水，就接着雨水喝。后来我去找他们公司，我说了，要不然你们继续让我试药挣钱，要不然你们就得治好我的病。张文博，你听我话，你的身体已经不能再吃药了，签个字，拿上你最后一笔钱，赶紧回家吧。反正我是不签。来，签，签，你给我签。
怎么回事？扔出去！好吧。你们走！干嘛呀？走！别拉我！是啊，别拉我！别拉我！这儿干什么呀？哎，来，你没事吧？我没关系，我可以送你走。来，慢点啊！哎，送他走。啊。我文化不多，但是我知道我签的那是卖身契，所以我偏不签。车把你送哪儿去了？哦，他把我送医院了。老总人挺好，给了我1000块钱，还说以后有困难去找他。后来听说他批评了少龙，少龙也挂了彩，这事儿呢，我们也就算扯平了。其实，大老板也不是个个都凶神恶煞的哈。你怎么想到偷画的？就那老乡4哥说的，他说电视上面吧，看见了一幅那个古画，说能拍卖个1300多万，大家都很兴奋。关键是，他认出来那辆装画的车，而且还看见那个车进了这个小区，所以大家就商量着，看着找个机会发把横财。怎么样，兄弟，干吧！今天可是最好的机会。你为什么不去啊？咱俩这不是好兄弟吗？我知道你身体不好，那你呀，比我更需要这笔钱。倒也是，可是……哎，行了，别磨磨唧唧了。我跟你说啊，你要是不干，这事儿我就干了。我干了挣的钱1分钱都不给你。我干。请你退后。啊，好画。4哥他现在在哪儿？后来说是回老家了。那就先不说了。那这样，说说那天的细节吧。都说了多少遍了，我就是记得，我一扭头就看见李翔了，他朝我走了过来，把我逼到了一个茶几上面，茶几上就有一把刀，他突然对我说：“走不了了，你姐。”我当时脑子一热，我拿起刀就给他捅了过去。我就是想偷点东西，我真的不想杀人。好吧，今天就先到这儿吧。把
把他带回去吧。注意他的身体状况。是。现场只有李翔、张文波，还有4个保镖的新鲜鞋印，鞋的尺寸一共是6种，可是现场却出现了第7种鞋印。李翔的鞋印有2种。怎么会有2种李翔的鞋印呢？安队，会不会是有另外一个人穿着李翔的鞋在家里留下了鞋印？根据鞋印的深浅，可以判断出这7种鞋印的新鲜程度是一致的。不排除家俊刚才说的这种可能性。我对鞋印做了压力测试，正常人的主要受力点都会留下痕迹，也就是鞋印。正常人的主要受力点在前脚掌和后跟，当然也排除鞋型的不同。这压力越重，痕迹越重。可是李翔这组鞋印只有前脚掌受力，也就是说穿鞋的时候受力不均匀。那能不能解释为他没有穿好鞋，脚没有完全放到鞋里面，或者说脚太大了，根本就穿不了这鞋？如果是这样的话，那就是说有可能是一个比李翔身材更高大、更强壮的人，脚也肯定比他大。他在屋里留下痕迹的目的，就是要混淆我们。如果这嫌疑人穿着李翔的鞋进入现场，他这么做是不想让我们知道，可恰恰这鞋印暴露了他的行踪。这个人就应该对李翔家极为熟悉，应该是李翔身边的熟人。如果这么一来，就可以解释一个问题了，就是李翔的手表和钱包是被他人拿走的。之前我们审张文波的时候，张文波就说不清楚这钱包和手表的去向，这同时也是个印证。如果是他人拿走了手表和钱包，难道同一时间同一地点能发生2起入室盗窃案？这可能性不大吧？也就是说，故意制造抢劫杀人案。可是人都杀了，他要隐藏什么目的？陈焕，你继续研究一下鞋印。明天呢，我们去一趟永康公司，看这个张文波说的有多少是真的。哎呀，啊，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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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请坐，请坐。我们是市局特侦组的，现在有些事情牵扯到了贵公司，我们需要了解一些情况，希望得到您的配合。好，我们公司呢是一家经过卫生部门许可的高科技企业，我们主要负责一些新药的前期研发，我们做的都是造福百姓的事儿。哎呀，公司成立至今，已经为数百种药品做过测试，合格率达到100%。那试药是怎么回事呢？每一种新药都要经过动物试验和人体试验这个过程，相信你们都能够理解。而且现在临床试验不一定要在医院，让志愿者回家也是可以的，中外都是这么做的。我们是一家守法企业，一切都按照上级主管部门的要求、规定去执行。这个药品研发是个很谨慎、很慎重的事情，让人试药这个过程实际上是非常安全的。我们都经过猴子试验的，毒副作用极小，接近为0。当然了，每个人的体质呢不一样我们这些新药仍然要通过一个大量的样本群经过试验，然后呢才能够放给广大患者使用。
也就是说，贵公司在做活体实验了。哎呦，别说这么恐怖啊，跟731似的。我们有政府的批文批复，绝对安全。所谓医者仁心，我们做药品的，首先想到的就是老百姓。我们所有的试验都是邀请的这个志愿者，而且支付高额报酬，帮助他们解决了许多实际的生活困难。钱总，这个人你见过吗？有印象。哦，对，他叫张什么？他和我们经理啊发生了一些摩擦。哎呦，喂，邵经理嘛，你进来下啊。请喝茶啊，不用。来，你看看这个。你看你认识他吗？好，认识。我们公司的试药者，他叫张文波。没错，他是叫张文波，他是我们一起凶杀案的嫌疑人。哦，你最后一次见到他是什么时候？在什么地方？就在公司，大概是1个月之前吧。我们公司啊，给每位试药者发3000元的补偿。好，我们公司的药呢是无副作用的啊，主要是看效果，看在服药的过程当中，会不会有什么过敏啊，或者其他一些过激的反应。我们公司对试药者是有要求的，要求每一个试药者不能喝酒，不能抽烟。这个张文波啊，来试了1次药以后啊，他自以为这是个生钱的门路，曾多次要求试药。我们考虑这试药嘛，还是不宜过多。这个张文波身子还可以，好像膝关节有点什么毛病，估计是他原来的老伤，跟他长年累月不良的生活习惯这有很大的关系。你确定试药对身体没有伤害吗？这话怎么说呢？俗话说是药3分毒嘛，它对身体的伤害，就像你我吃小食品差不多吧。对了，有这么个事儿啊，张文波说你们打过他，有这回事没有？他胡说，根本没有的事儿。他经常来公司闹事，有一次他来闹事，差点把我弄成了重伤。你们看这儿，哦，还有监控录像，你们看不看？啊，那不用了。张文波这个人呢，很坏，泼皮，爱说谎。你们抓住了他，这是好事，为社会除了一害。希望贵公司能出具和张文波同一批参与药品实验的人员名单。这个呢，牵扯到一个商业机密和个人隐私，这需要董事会去研讨。如果是你们办案必须要用啊，我可以让他们加快速度啊，提前做一些准备啊，请您放心，我们会将相关的手续提交给你们，自然不会做出损害永康公司商业利益的事情。好。钱大伟是永康公司的董事副总裁，他掌管着整个公司的运营。他还是本市最大的拍卖公司世家拍卖行的大股东，他全资拥有古云画廊。他和诚信集团共同投资成立了永康公司，专门为各个药厂做病理实验和药品实验，是一家商业化很高的专门性医药行业实验企业。永康公司还是本市的纳税大户。钱大伟早在2009年还被评为本市的10大杰出青年。陈欢，诚信集团是不是也有股份？是。根据我们目前的调查证明，张文波给永康公司做试药者，他们双方现在都没有否认这件事情，可是他们都觉得是对方的过错，现在正处于对立面。好，我知道了。其实我没有别的意思，我就是想知道你们公司和永康公司之间的关系。我们公司啊，主要是做药品研发的。药品研发出来了呢，它需要长期的临床试验。临床试验呢，
他投入的精力太大，而且有一定风险，所以我们就联合了几个股东，合资做了这个永康公司。哎，安队，不会是永康有什么违法行为吧？目前没有。当然了，如果他们有什么违法行为，那你就该查查，该封就封。钱大伟是主要的负责人，可我们公司也是股东之一。如果出了什么问题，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其实啊，我们早就希望永康公司把这部分业务剥离出去，交给其他的公司运营，这样我们才好集中精力搞我们的超级疫苗。柴总，您把这个业务剥离出去，是怕他们影响你们公司的口碑吗？啊，不会。这些试药的人吧，有的人他身体条件不是太理想，可是他们为了争取更多的补偿，所以不惜牺牲自己的身体。当然了，我们和永康公司的这些试药啊，它都是安全、可靠的。当然，会在极个别的人身上产生不良的反应。永康公司都做了超额的赔偿，我们做到了合情、合理、合法。这样好不好？柴总，您能不能跟你们董事会商量一下，让你们公司呢提供一下试药者的名单和资料？哎呀，你看，我们一年吧，大约要研制800多种药物，这涉及到的人吧，应该有50多万。其实我们都是和这些人，签了合同的，并且我们之间都是签过知情同意书的，是吧？安队，我呢作为集团的法律顾问，我比较了解情况。这些试药者的资料属于公司机密，也属于个人隐私。如果没有经过董事会的同意，我们是不能向警方出示任何东西的。除非你们能够证明二者之间有必然的关联或者因果关系，我们才可以经过董事会的商量之后，给你们提供部分我们认可的资料。就是不给了？目前真的给不了。吴海滨，张文波的骨质分析报告出来没有？你先坐吧。我对张文波的身体进行了检查，发现他有风湿病，还有股骨头坏死的症状。但是我不能肯定那就是因为试药造成的，因为我们根本就没有办法排除这是因为张文波的生活环境导致他得这样的病症。但是如果我们能够拿到他试药的药品的样本的话，那我就可以进行药性分析。不过这个需要时间。我明白了。那就这样吧，我也要忙了。好。捅向李湘的2把刀都是水果刀。我就是不太明白，这么多刀，他为什么只选这2把？是不是随意摆放的？安队，我们在水果刀上检测到了李翔的指纹，也检测到了张文波的指纹，说明2个人都握过这把刀。那怎么能判断握水果刀的先后顺序呢？有可能还存在第3种情况，就是李翔死后才第一次握过这把刀。在案发现场的茶几旁，我发现了一个垃圾桶，垃圾桶里面有苹果和梨，而且在李翔的体内有24小时内未消化的苹果成分。我猜想，李翔死之前应该是吃过茶几上的苹果。可是，他是用什么刀削的呢？我们在厨房的抽屉里发现了一个水果刀，上面有苹果的残渣。可是很有意思的是，上面居然没有指纹。这是第3次这种指纹神秘消失了。我的直觉告诉我，
张文波不具备这种知识，而且我觉得现场有第三者。我这种想法越来越强烈。如果有第三者的话，很多事情都很容易梳理了。第三者拿了手表，第三者协同杀了李想，第三者抹去了指纹，第三者希望李想死。张文波只不过是替罪羊，而且我怀疑张文波是受人指使。顾飞，你明天再审一下张文波，换一种方式。我知道张文波他只有小学4年级的文化水平，你让他用笔把实验记录写下来，这样可以获得更准确的信息。是。家俊，通知一下海兵，让海兵给张文波做个体检。好，明白。现在我们剩下的时间不多了，希望能找到有用的证据，有所突破吧。上级领导要求将李祥案迅速结案，你们准备的怎么样了？赵局，您不说，我还想跟您汇报一声呢。我们刚刚得到线索，这个案子不简单呐。张文波是个顶包的，虽然目前没有掌握足够的证据，但请您相信，我们的怀疑一定会得到证据的支持。赵局，您再跟检察院那边说说呗，给我们留点时间。我们现在怀疑这李祥案的案发现场还有第三者。哦，哎，这大半夜的喝什么茶呀？我喝的是水，您那么抠门，好茶都给自己留着。喝吧，喝吧，喝吧。哎呀，没问题，我支持你们，放手去干吧。真的，谢谢赵局。赵局啊，我这2天呢，我一直在琢磨一件事儿，我觉得永康公司跟这个案子也有瓜葛。哦，所以啊，我们想查一下这个企业和他们副总钱大伟的住处。住所应该没问题，但是企业涉及面太广，他们又是纳税大户，解决了咱们市几千号就业，一定要慎重。你们再想想，看看有没有什么其他方法。说心里话吧，赵局，这也是我担心的。你们干什么呀？我们现在正式传唤你。传唤我什么？我要休息了。你们想要问什么，你们就在这儿问。你不配合的话，你知道后果的。钱大伟，张文波的情况咱们先问到这儿，接下来我们说说你的。李翔被杀当天，你在做什么？我在办公室啊，写计划书。写计划书？谁能证明？我的秘书啊。钱总你好。你好。我是诚信集团的法律顾问。你好。安队，我要带我的当事人走。我们是正常的询问。该知道，法律规定传唤时间不能超过24小时。我当然知道。家军，你领钱总去验个血。是。钱总，你放心，24小时之内我会想办法让你离开。好。钱总，请吧。再见。张文波，我很想帮你。我希望你把案情说得越详细越好，这对我们破案有帮助，给你减刑呢也有帮助。你明白吗？明白。
你想一想，那天你在别墅里都听到了什么？那天是晚上，到了李翔家的别墅里面，特别安静，静的都有点瘆人。我记得我把画收起来，放进包里，想从前门溜。这时候突然听到一声闷响，像是什么东西倒了，但我记得不是很清楚。我就想趁着这个时候，从后面的窗户翻出去。就在这个时候，我扭头突然发现李翔站在那儿，他对我说：“今天你走不了了。”我脑袋嗡一下子，血就给涌上来了。正好一顺手，我拿起一把刀，我就给他捅了过去。然后他就倒下了。你确定是李翔吗？确定啊，因为我借着月光看到他躺在地上，满身都是血，我还摸了一下他的脉搏，没了。你听我解释。